穿着深色上衣的男子手持开山刀在大楼闲晃，警方接获报案赶到现场，没想到男子竟然一步上前，企图对员警挥刀。一位制服警察和一位便衣警察三人对峙僵持，警方拿出辣椒水朝着男子的脸上喷，男子一度挥刀抵抗，但实在受不了刺痛感，拔腿就想逃。来支援的五六名员警也一起冲上前逮人，嫌犯大约逃了60公尺，最后自己跌倒在地，警方也趁机将人制服上铐。刚好要刀子要换下来，对，然后就跑到隔壁那里去了。他看了很害怕，我有点害怕。目击民众表示，这名男子疑似情绪不稳定，经常闹事，除了有强盗前科，这个月还疑似在自家纵火。男子的妈妈很无奈，真的不知道儿子的脾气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正常就白的，也不知道是怎样，我是跟伊正常行，唔知会产生意外，我家己嘛都会惊嘞，惊讲拿上来。上来，应该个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敬请检察官依那个预防性羁押，将王显羁押获准。这名男子因为脾气怪，经常情绪不稳定，是附近民众口中的头痛人物。还好现在被羁押获准，让附近民众松了一口气。记者赖冠章，台南报道。